作為僱主，你可以如何透過積金易平台申報僱員終止受僱及安排對沖長期服務金或遣散費？積金易平台令僱主能夠透過積金易申報僱員終止受僱，以及提交對沖長期服務金或遣散費嘅申請。如何透過積金易網上平台申報僱員終止受僱？登入後，喺主頁選單，點擊管理僱員，點選終止僱員受僱，然後你可以選擇透過批量上載功能，上載終止咗受僱嘅僱員資料，或者從僱員列表中選擇嚟為個別僱員申報。如果你只需申報僱員終止受僱，你可任意選擇其一。如你需同時申請對沖以支付予僱員嘅長期服務金、遣散費，則請選擇使用從僱員列表中選擇功能，申報僱員終止受僱。如果你選擇批量上載功能，請細閱批量上載指引，並點擊其中一個選項，以下載一份合適嘅僱員資料表格範本。填好表格後，點擊瀏覽，或使用拖放功能嚟選擇該檔案，然後點擊下一步上載檔案。核對及確認已經上載嘅檔案，點擊提交。細閱條款及細則，點擊接受。系統需要時間處理你上載嘅檔案。當檔案備妥後，你將會喺積金易收到相關通知。另一方面，如果你選擇從僱員列表中選擇功能，選擇相應僱員，並點擊下一步，逐一輸入每位僱員終止受僱嘅資料，核對及確認你提交嘅資料，並點擊提交。細閱條款及細則，點擊接受，你就可以成功提交僱員終止受僱嘅申報指示。如何提交對沖長期服務金或遣散費申請？你可以喺申報僱員終止受僱嘅過程中，透過從僱員列表中選擇功能嚟一併提交對沖長期服務金或遣散費嘅申請。請留意，取消強積金對沖安排於2025年5月1日，即係轉制日正式生效。如果僱員嘅受僱期橫跨咗轉制日，該僱員嘅長期服務金或遣散費金額需要以轉制日為分界，分為轉制前及轉制後兩個部分。有關詳情，請參與勞工處取消強積金對沖安排嘅專題網站。登入後，喺主頁選單，點擊管理僱員，點選終止僱員受僱，然後點擊從僱員列表中選擇。選擇好相應僱員後，喺享有長期服務金、遣散費部分下面選擇是輸入長期服務金或遣散費資料。尚欠僱員嘅長期服務金或遣散費，包括轉制前及轉制後嘅部分，以及應付予僱主嘅金額，會根據你提供嘅資料自動計算。來自僱主嘅強制性及自願性供款累算權益總額，將會顯示喺各個強積金計劃下面。上載長期服務金、遣散費付款憑證，如銀行轉賬收據及其他所需證明文件。選擇銀行轉賬或支票作為發還款項方式。核對及確認你提交嘅資料，並點擊提交。細閱條款及細則，點擊接受，你就可以成功提交僱員終止受僱申報及對沖長期服務金或遣散費申請指示。成功申請完之後，你將會收到積金易嘅通知。希望本影片對你有幫助。準備好發掘更多積金易平台嘅功能未？立即瀏覽積金易網站 www.empf.org.hk 了解更多。